我叫黑竹，是一个刚开始实习的法医。老实说，当初选这条路，只是想离开那个压抑、阴暗的家，找点事情做。谁知道，这条路最终把我引进了无法用常理解释奇怪而离奇的事件里。那天，夜班结束后，我拖着疲惫的身躯走进休息室，突然间，那该死的手机电话响了。电话的那头说着：“黑竹，能不能麻烦你赶来医院一趟？有个案件需要你帮忙。”我心想，烦死了，又是什么鸟事？案子里的死者是个中年大叔，他穿着破破烂烂的风衣，但最让我毛骨悚然的，竟然是他的耳朵。当我低头一看，惊呆了，右耳里竟嵌着一条银白色的耳机线，就像被生生扣住似的。他的脸上满是惊恐，就像在临死前看到极度恐怖的东西。我心里直犯嘀咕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检验结果更离奇，死者的耳道里不只流着一种诡异的黑色液体，连脑电图上也出现无法解释的异常曲线。学长们猜，这大概跟极端心理压力有关，但我总感觉这其中隐藏着比压力更诡异、更可怕的东西。后来，解剖室把那条耳机线抽出，送去实验室做进一步检查。就在我上网查资料时，偶然看到一篇旧报道，报道里说，台湾南部曾有一家已歇业的电器行，曾卖过一批知名品牌耳机。据说，这耳机不但能播出极美的音乐，还能捕捉到科学解释不了的神秘声波。有些人听过后，竟然出现幻听、失眠，最后精神崩溃。我看着那篇报道，心跳加速。报道描述的细节和眼前这具尸体竟惊人的相似。我开始思考，这些耳机，它们真的是普通的电子产品吗？心中的好奇驱使我决定亲自查个究竟。那日我开着自己的车，开始南下寻找答案。开了5-6个小时后，我终于到了南部。经过几番打听，我找到了那家破旧的电器行。一进老店后，映入眼帘的是破旧斑驳的墙面，墙上用台语写着“妈祖保佑”的标语，墙角散落凌乱的电线，整个地方透着一股阴森森的气息，让人不禁想马上转身离开。而后来，我在一个满是锈蚀痕迹的玻璃柜深处，发现了一个积满灰尘的耳机盒。当指尖刚触碰到那冰冷的盒面，一股难以言喻的寒意，像毒蛇般猛然涌入我的手心，直达骨髓，让我不自觉地打了个寒战。于是，我结完账，隔天急急忙忙开车返回台北，把那副耳机带回医院后，心里纠结不已。我作为法医，当然希望能用科学方法解释一切，但好奇心却一步步把我拉进了更深的深渊。我决定自己做个实验，戴上这副耳机，听听音乐，看看会有什么异常。刚戴上耳机，最开始只有些微的白噪音，但不久，我脑海中便传来一阵低沉闷响。那声音，当下我以为有人在敲门，于是拿下了耳机，确认一下，结果没人。当我再次戴上耳机的那一刻，耳机再次传来了“你听见了”。我顿时间吓了一跳，我马上盯向手机荧幕，怀疑是不是误触了什么按钮。我心里想，或许是太累了。随着眼皮渐沉，灯光开始忽明忽暗，耳边竟传来模糊的声音。那声音竟让我仿佛听见母亲小时候那严厉、令人痛苦的斥责声音：“黑竹，你怎么这么不听话？”那声音里充满了失望与怒气，把我从黑暗的回忆中拉了回来。我拼命想摆脱这种感觉，但耳中那混杂着多种语言的声音不断重复，让我全身流下了冷汗。于是，我慌乱地急忙摘下耳机。从那一刻起，脑海中那诡异的声音就像影子般缠上了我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无论是在医院还是在家，耳边总有那熟悉而令人胆寒的声音：“你听见了吗？”那声音低沉、沙哑，仿佛从墙角、从黑暗深处传来，让我夜不能寐。于是，
我开始翻阅大量医学文献，与同事讨论之中，他们发现曾有患者因长期接触某种特定频率的声音，最终精神错乱。如今，我的症状竟与那记录中相似。然而，回荡的声音不断缠绕着我，仿佛有某种无形力量一再冲撞我的意志。于是，我急忙上网搜寻大量相关事件，期盼找到蛛丝马迹。透过网路，我竟发现一个 PPT 匿名分享，里面记录着多起无解的灵异案件。据说，这耳机内部藏有独特频率，竟能捕捉并记录那些往生者的怨念，他们的悲鸣仿佛化作音波，在夜里低语。这段经历真让我心生寒意，我的理智正一步步被侵蚀吞噬。这一切究竟是真实还是幻觉，我真无法解释。那晚我实在没办法再次戴上耳机，想弄清其中那声音是从哪传出来的，同时打开了录音设备，记录下这一切。然而，就在我半梦半醒之间，梦里我站在南部那间老旧电器行前，一名年轻女子绝望地站在门口，在她身后，空气中凝结出模糊的身影，出现了那名往生的中年大叔，满脸鲜血，瞳孔放大，嘴巴微颤，相似对女子呢喃着什么，像是从喉咙中强硬挤出来的诅咒，混合着恶意，震得我心跳加速。那段声音逐渐变得急促，就像进行了一场仪式，不断呼唤着赎罪这个词。我整个人犹如被抽去了所有力气，耳中再次响起低沉而充满威胁的声音：黑竹，这一切都是你的宿命，逃不掉，也无法逆转。随后，我突然惊醒，摘下耳机，但那声音如同烙印一般，永远刻在了我的灵魂里。第二天早上，我在医院醒来，只见自己脸色苍白，全身无力。学长关心地问：“你没事吧？为何一整晚都在医院？”我只轻轻回了句：“没事，没事。”但接下来几天里，耳边仍隐约听到同事们的议论：黑竹大概已经中了那耳机的诅咒，成了下一个失控者。在最迷茫、最恐惧的时候，我去找了一位资深老前辈，我把这一连串怪事全盘托出。老前辈听后脸色大变，告诉我一个毛骨悚然的故事。他说，这副耳机早在60年代曾风靡一时，但因连续发生神秘事件，死者都有一个共通点，他们都带着这款耳机离奇死亡，最后被市场淘汰。奇怪的是，在南部民间流传着这样的说法，这耳机不只是播放音乐，它还能传递往生者的怨念，只有内心深处藏有罪孽的人，才会被这个声音选中，走向无法自拔的堕落之路。老前辈语重心长地告诉我，这可不是迷信，而是对人心的残酷审判。当你听到那声音，就意味着你的灵魂也开始被侵蚀，再也无法全然自控。听完前辈的话，我的心只剩下恐惧与无力。随着事件发展，我渐渐发现，我的过去竟和这耳机有着难以割舍的联系。小时候，每当夜深人静，我总能隐约听到母亲那令我心生畏惧的斥责：黑竹，你怎么这么不听话？后来，我翻查家里的老相册，竟发现母亲在我6岁那年就神秘消失在我的记忆中。虽然长大后我常问了我父亲，我的母亲去了哪？他总是避而不谈。这一切让我愈发怀疑，我是不是早就注定要与这诅咒结下不解之缘？每当夜深人静，我独自在房间里，总感觉那副耳机的阴影在蠢蠢欲动，耳边总是不断听到那句话：你听见了吗？终于，某一晚，我再也忍不住，决定再次戴上它。这一次，我不再抗拒那诡异声音，而是任由自己沉入那片黑暗。当我按下播放键的那一刻，眼前的世界开始模糊，焦点如同烧融的胶片，一点一点剥落，记忆的碎片如潮水涌来。我看见一个小小的自己，在老家厨房偷偷玩弄打火机。我听见母亲惊恐的尖叫与噼啪作响的火焰，我闻到烧焦的塑胶与发丝混合的气味，那是无法抹去的痛。
火光吞噬了一切，也烧断了我童年的那一段记忆。我选择忘记，选择沉默，可如今那声音不断在耳边低语着赎罪，像是审判，又像是诅咒。我知道那场火不只是过去的意外，而是我无法逃避的报应。就在那一刻，我感觉全身力量都被抽走，耳中再次响起低沉充满威胁的话语：黑竹，这一切都是你的宿命，逃不掉，也无法逆转。我拼命想挣扎，想把耳机摘下，然而那声音如同烙印般牢牢刻在我灵魂深处。如今我独自坐在这空荡荡的病房里，旁边只有那副被封存的耳机和电风扇低沉的嗡嗡声。不管我怎么努力，耳边那诡谲的声音始终缠绕不去，它一直在等你。我试着抵抗，拔掉所有电子设备，试图隔绝一切声音，但那特定频率总是毫不留情地侵入我的灵魂，让我无处可逃。老前辈曾说，台湾这片土地藏着太多科学无法解答的事件，它们潜藏在黑暗之中，等待着下一个不慎靠近的人。此刻我只能接受这残酷的现实。然而耳机从我戴上的那刻起，我命运的齿轮就开始转动。每个漫漫长夜，那低沉绝望的声音总在梦里盘旋。母亲严厉的斥责，南部老店的残影，中年大叔那恐怖的脸孔，相似无形的锁链，将我拖入了深不见底的黑暗深渊。那副耳机依然静静躺在那里，像是在等待着下一次的出现。我不知道未来会有多少人在无意间听到那奇怪的声音。最后提醒你，下次戴上耳机的时候，如果忽然间耳中有股低沉的声音，你听见了吗？可别忘了，在这则故事里，它往往是噩梦的开始，千万要三思而后行。